位同仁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节目，我是刘安欣。我想今天标题很简单，叫大成钢创新高。这是不是历史新高我不知道，但是呢应该也是这几年以来的新高了。我刚看了一下，对，之前的最高点啊，盘中的高点 55.2， 好几年前了。等一下我们再看一下 K 线图好不好。今天收盘价涨停板已经创新高了。在讲这个之前再跟大家讲一次，你剩下两天的机会，短天期的体验价，能救一个是一个，好不好？我希望能救到你。我也跟大家讲，我操作的股票是最安全的股票，不见得最标的啊，对不对？你说，就算连钢铁股里面比大成钢标的有什么？有张元，对不对？有允强，张元很标，非常标。今天有人跟我说他巨亨赚翻了，那是你家的事情啊，好不好？那是你家的事情，那干我屁事。我好好的报了我的大成钢这一波段，除了五月中的加码点之外，最近以来我建议会员买在46块，有两三天，不要两三天，好几天都有46以下可以减啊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我刚刚给大家看了嘛，为什么要跟大家讲创新高呢？今天一开盘的时候，对，我开盘在非凡连线嘛，对不对？非凡盘前一锁上涨停的时候，我一位朋友忽然赖我，他说今天把大成钢全部出掉了，而且呢，他今天是出来多少钱？然后他挂57块，他一挂上去啊，就被吃掉了。他好开心，我说你在开心什么？说不定才正要开始涨啊。他很开心，为什么？他说他买在好几年前的54、55块钱。我说，哎，这之前不是有到55？他说之前最高55。投资朋友，这一波段里面你可以留意到。前几天最高点是55块，在这一天，对不对？55，他说他根本啊，只有赚一点点点钱，一唔甘弯呐，一唔甘弯呐，对不对？那这一次他终于全部解套了，也就是说，你过去的这么几年来，你套牢大成钢的人，大概你看到2017、2018年这里嘛，对不对？107年、2018年。你107年十月份套大成钢的人，到现在你全部解套了，你要卖几张都有，因为大成钢有史以来也没有出过这么大的量，今天成交了449,000张。我跟投资朋友讲，这说不定只是个开始啊。你说你怎么确定只是开始？我说不定嘛，对不对？那他这会不会是今年四月、今年三月份的长荣？这也说不定，这也说不定。但是我跟大家讲过，事实上。我心目中大成钢一个目标价，但是我这个节目不能跟你讲，对不对？打从30元到现在57元，到现在快要58，差一角58元。我也跟大家讲过，你的成本够低有一个好处，你才抱得住嘛。如果你今天你跟那个议员教授一起买在51块钱的，我告诉你，跌到34、33块，对不对？跌到这里的时候，你早就停损了啊，投资朋友。你不要骗我，你不停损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断头了，跌到33.7，你不停损，我才觉得有鬼，对不对？你早就停损了，你根本赚不到钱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我现在今天很多人跟你讲大成钢，我懒得多跟你讲什么，好不好？不止大成钢啊，投资朋友，今天看宏硕是不是收盘创新高了？为什么？美国商务部的部长叫雷蒙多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叫雷蒙多。不是雷霆队，对不对？他周一啊，敦促国会在8月休会期间，去完成呢新增520亿元的半导体发展资金的行动。会不会对台积电有正面影响？我不知道。但是因为台积电，它必须要再投资、再投资，一直投资，他要买设备。我也讲过了，把宏硕记起来嘛，好不好？拜托你把宏硕记起来，可不可以？不可以，大家就拉倒了，好不好？420了，我拜托你把宏硕记起来哦。我不想花太多时间讲这些东西，对不对？今天盘中的利多新闻，莫德纳在台量产，制造地点曝光哦。这个我没有时间跟你查论这个，但是我觉得这真的是好事啊。大家发现到现在病毒很难对抗，我昨天跟你讲了嘛 ，Delta 病毒，对不对？秘鲁孙骂，好，打个招呼，嗨，
那干嘛不对？其实昨天啊，我说真的，我昨天有看到这个有人去采访他邻居，你要能怪这些人吗？不能怪啊，对。所以呢，现在的做法是集中检疫的话，或许真的是有很大的好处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怎么知道你打个招呼，你给功能过到底有没有距离1.5公尺或距离2公尺、距离5公尺，或这样都看不见了，你不知道啊。所以集中检疫还是有它的好处在。我记得那邻居讲说，阿姨的孙嘛大社会嘛，啊亲家过来关心一下，嘛是差不多呢啊。如果讲真他的是安尼啊，大家怎么样，鸡犬相闻嘛。所以亲家到唔对，他们亲家无唔对啊，对不对？只是怎么样，病毒真的太可怕了。所以我们希望好不好，大家赶快有疫苗打，对不对？赶快有疫苗打。莫德纳这一次对我们最好的美国的这个疫苗公司就莫德纳了，对不对？他愿意卖我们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让很多蓝营的人很生气，他们想要打国药科兴打不到，只能被逼着去打 AZ， 他们当然很生气啊，对不对？我昨天讲过了嘛，像张显耀，对不对？他的父母啊，对不对？取这个名字取得这么好，他真的愧对他们的父母，好不好？无关，我们不要谈太政治化哦。内容不是我要跟你谈的重点。今天除了大成钢之外，等一下还有得谈，我们先不讲。我是朋友，我昨天节目讲什么？有看的人，你有没有再认真复习一下？对不对？你们来认真复习一下。我想我的节目的特色，我很多都讲在前面了。对不对？你信或不信，由不得我嘛，对不对？你要不要骂我？我说真的，我现在我已经不管了，我已经抛开这些荣辱了。你要骂就给你骂，我不要看就好了嘛。我也跟大家讲了嘛，对不对？不用再截那些图给我看，不用再截那些卤蛇的图给我看嘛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，投资朋友？我昨天点名什么股票，你记不记得？我昨天点名联雅药。他的疫苗会不会成功？说真的，我满不知道。高端会不会成功？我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我希望他们会成功。可是，在此的同时，我也希望你不要当股市小白。我没有叫会员买进任何一张高端股票，我也没有叫会员买进任何一张联雅药的股票，甚至连东洋股票都没有讲，都没有叫，对不对？我们只有在低档买进了泰博保命，但是我们240先走了。就这样子，来，我们看一下今天怎么告诉你。我昨天就这样跟他讲，我说联雅药不是联雅疫苗，不是做疫苗那一家哦，他是负责装填的，顶多就值东洋那个价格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到我们刚刚我要录影之前，联雅药跌了将近20%，我没有乱讲吧？对不对，投资朋友？跌了18.47%，好不好？我会跟大家讲，如果是我不会去买这种股票，真的。对，我说股市啊，指数来到这边了，很多小白是搞不清楚状况，最后被当韭菜收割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这么讲呢？投资朋友，今天金鸿120几块钱涨停板了，你记不记得半年之前那些议员教授的粉丝，他说我每天都在骂人家乔杉，他说你的金鸿又怎么样？你准备要资金收回了，投资朋友，天不从人愿啊！从他们骂的30几块到今天120几块，涨了90元而已。我说真的，我要怎么做，那是我的事情，对不对？那是我的事情，投资朋友，我昨天跟你讲的嘛，联雅药就是在做装填的，他不写的话我还不知道，他一写我就知道了，以及下午的展雅嘛，昨天不是6月28日嘛，他不写我真的不知道哦，昨天6月28嘛。他一写我就告诉你，他跟你讲扩大4倍扩大几倍没有用，赚不到什么钱啊，好不好？赚不到什么钱。昨天告诉你的时候还有240元，我说这家公司很可能，对不对？还不如东洋哦。投资朋友，我也之前跟大家讲过了嘛，我说如果叫我来选择，我不敢买高端，对不对？很多人知道买新药找我就对了，浩鼎我们也赚钱走的，中裕也赚钱走的，连那个智勤啊，我本来以为是智毅的子公司，我们赚大钱走了，把股票出给生技王子嘛，对不对？他也赚翻了，他赚会员钱，他赚小白钱嘛。投资朋友，那不重要。投资朋友，
我是不是跟大家讲，泰博跟东洋是每年都赚钱的公司？如果叫我选，对不对？我可能怎么样？我会选安全的东洋，这是我的选择方法。你带会员不是去拼命，你知道，不是带了钢盔往前冲。投资朋友，请你看一下，今天我没有叫会员买任何一张东洋哦。投资朋友，东洋今天涨 4.69%， 今天联雅药今天跌了20%，18%几啦，18%几，好不好？18%几。你那么喜欢买新贵股，投资朋友，我介绍你一档新贵股。除了我一直跟投资朋友讲的6689以外，还有一档股票我讲过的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上个礼拜在股市现场跟大家讲的，叫彩玉，台积电亲生的儿子啊，因亲生的啊，我跟你讲，对不对？他亲生的儿子，我们不多讲了，好不好？我不多讲了，对不对？他叫彩玉，好不好？投资朋友。所以我跟大家讲嘛，我的节目是有建设性的，不是马后炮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这是不是在几天之前一大早我就丢给大家看？我说很简单啊，有些人就马后炮嘛，一直讲，跟我熟的都知道，不要丢老谢的讲法给我看，因为他都马后炮啊。你说他有讲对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他讲错的时候更多啊。对不对？所以我也担心航运是不是真的到高点，我真的很担心。他最近超级看好航运的，但是也还好，我告诉你，因为货柜航运获利很好，所以呢下去还会上来，他们还没走完。但是投资朋友，你胆子不够大就不要玩，像我们胆子比较小，我们就不要玩，我们玩钢铁股嘛，我们玩大成钢 OK 吧，对不对？你看看这个例子，这是今年3月29日，他怎么告诉你？他说啊，立讯股价腰斩，爱设计哦，对不对？爱设计哦，投资朋友，我帮大家锁定好了，对不对？那一天股价是33.75元，然后呢，我写这一张的时候的股价是45.84元，它几乎最低点帮你点名，要小心立讯，对？为什么我当天会用这东西给大家看？哎，这早上7点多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看到这则新闻。立讯扩大供应零组件，威胁台联，是不是？我在去年就跟你讲过，你要小心台湾的这一些相关苹果供应链，万一被立讯有吃到饼的。其中我记得我跟他讲了一档股票，叫做美绿啊，你没有听进去啊，投资朋友，一堆人跟我说美绿股价够低了，我告诉你，那不用跟我讲这些，好不好？卖给我公司，我听了。你要买美绿，不如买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买安普新几号？我根本忘记，6746，是不是？67字头的啦。安普新，对不对？还不如买安普新。我举例而已，我举例而已，我是举例。我们不知道安普新做什么，我举例而已，对不对？台光电是不是都跟大家讲过了？其实你目标都看对了嘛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我当时是不是跟大家讲，我说200元才开始而已，就跟我今天告诉你的，今天所有这几年买进台大成钢人全部解套，而且你全部都可以出得一干二净，因为今天成交44万张，我相信有60%都当冲的。那台光电当时200元的时候连线，我告诉你，它可能才开始而已。为什么？投资朋友，他要去做航太军工市场，对不对？今天这个国票投顾的报告好玩了，目标价233，就今天呢，投资朋友，给他去修补235啊。他今天收盘一下就到了，哇，白写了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很漂亮哎，他今天成交10000张哎，他不像大成钢成交了多少44万张哎，对不对？量缩哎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当时跟你讲的时候多少钱？214嘛，跟今天收盘价是不是差不多啊？对不对？跟今天的这个开盘价差不多嘛。所以你要能够事先知道人家长什么样子了。投资朋友，你看吧，我有唱衰你们吗？好像没有哎，我只是告诉你，那些看好面板的，对不对？你要另请高明嘛。你想做面板反弹的，我请你另请高明。我说真的，当你看到你的节目，你的分析师一直告诉你航运股它赚翻的时候，结果你手上拿的是面板股，你会不会想干掉？如果是我，我一定会想干掉。
今天友达跌了4.46%，今天呢，你们另外一档的最爱叫做敦泰，今天跌了6%，我是不是都事先告诉你了？你不要说没有，会计师你也马后炮。我说真的，我最赌烂马后炮。我说我看好车用，面板我并不看好。投资朋友，今天新闻出来了，吉邦说面板第四季供过于求，不用他讲我也知道啊，好不好？那我是不是跟大家讲，北美的电视销售已经不成，已经没有呈现双位数成长？32寸跟45寸，现在价格太高，到人家不买了。32跟40几啊，忘记了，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还有人上礼拜跟我研究说，投信在买友达，你们是头脑有问题吗？你是傻了吗？你是傻了吗？因为你没有看顶尖对谈嘛。我们上礼拜叫什么？面板派对啊，近尾声，是不是跟大家讲了？我说我不管这些面板怎么想，说什么、哦、外资要下车找理由什么等等，讲了一堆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们就报价论报价嘛，好不好？我们就事论事。近期市场概况我没有时间一个一个跟你讲完了，因为这很浪费我的时间。你可以再去把那一集看完，看完我怎么讲，看完老姜怎么说。老姜有告诉你礼拜三一定要走，你有没有听见？你耳朵聋了啦，投资朋友，我告诉你，很多人耳朵是聋的，对不对？老姜是不是告诉你礼拜三一定要走？那我是不是跟大家讲根本没有必要，对不对？根本没有去买的必要啊！你为那么一点点钱，你随便买强茂，你随便买大成钢，你都赢啊！连买这个什么经验啊，买什么巨鼎你都赢，你没有一档会输的，你只有买友达、买群创，对不对？或者是买彩金会输钱，你就买这些会输钱而已啦，你放心好了，投资朋友，就谈反短期，而且我也跟你讲哦，你要注意到这些股票，对不对？包括连南地都是哦，今天、昨天南地跌得稀里哗啦的，你听不懂啊？但是我就跟大家讲什么，我说呢，反而是被剔除的这些公司，如果你真的觉得这些公司不错。我觉得这公司不错啊，投资朋友，联强不错啊，你反而可以低接，对不对？神机也不错啊，你反而可以低接。但是很多人都搞不懂，那算了，没关系，我们不要讲那么深入，对，我们不要讲那么深入啊，对不对？还有人说投信是在做账，做你个大头啦，做，你连零零五六都不知道，难怪你会被人家笑啊！我不是贴在我的粉丝页了吗？那位第一名跟第二名的基金同一个人操作的，他说：“哎、欸，李老师，为什么投信在买面板股？”我说：“差的嘞，是你投信还是我投信啊？”他故意问的嘛，他有那么笨吗？当然没有，好不好？他当然没有那么笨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上礼拜三你有没有出？你一定没有出的嘛，你在等反弹嘛，对不对？你在等反弹啊，那你就我告诉你，对不对？有一个很好的方式叫另请高明，你另请高明。好不好？另请高明，不要找我，我已经跟你讲过很多次，你听不懂。面板派对近尾声了，你都听不懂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看到嘛，刚刚讲了一大半的大成钢，对不对？教授，议员教授，讲台积电跨高把被扒起来，一定要买，他说的，他说一定要买，结果你隔天一买最高点，会员截图给我看的，然后就套牢，然后就什么断头。你只能够庆幸的说：“哎，还好我买的是现股，我没有断头。”多少人断头了？我请问你，对不对？那我也跟大家讲嘛，当股市大跌的时候，是最好能够汰弱留强的时候嘛。很多人问我：“哎，那你之前不是也看好中石化？我中石化去换大成钢了啊，还有什么好问的？对不对？这叫汰弱留强嘛？你去看看这一波的反弹，不就知道了吗？投资朋友，没有错，中石化有反弹。”但是大成钢创新高了，你要能够利用下跌的时候找出契机来，但是你有些人就是怎么找不出来，那我也没有办法，对不对？利用下跌的时候，投资朋友是不是很简单，让你找到台达电的下一个买点，对不对？做干单的啊，干单加五招，好不好？这没有很难，这真的没有很难。包括大成钢，我也跟你讲了嘛，没有对不起顺心博了吧，对不对？顺心博高带啦，我跟你讲，现在连大家聚一起，
对不对？喝个小酒，聊个股票都没办法了，你看多惨啊，对不对？我也很久没有看到孙兴博了，对不对？希望他还好好的，哦，希望他酒喝少一点，哦，希望他酒喝少一点，烟抽少一点，你都在假婚呢，哦，然后酒喝少一点，这个烟抽少一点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，投资朋友？4月16日嘛，对不对？跟大家讲了嘛，对不对？都跟你讲过的东西，你都听不懂啊！你没有认真听，我没什么办法。他就是大成钢啊，他就是大成钢嘛，南地第二嘛，对不对？那真的很刚好，不是只有顺心魔这么认为。刚好我所收集到的资料，我也跟大家讲过，对不对？有些东西我不便多讲，我也很不喜欢跟老谢看同样好一档股票。我希望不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但是他涨到创新高了，我们不得不拍手，他讲对了，对不对？老谢、乙哥他们都看到大成钢，他们都讲对了，好不好？再来，今天有一档股票虎头蛇尾，我想要拿出来骂，它叫做巨鼎。我今天本来以为它要涨停板了，真的是哦啊，让我有点失望。不过那不重要，投资朋友，那不重要。我觉得它还是会收复到今天的高点，甚至还要更高。为什么？是它这个月营收上来，因为它合并到汉高的那个什么部门，对不对？锁定5G 大电流商机啊，叫 CLM， 我满不在黑上面一回，我满不在上面一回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好不好？我也没有时间去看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事实上，它里面还在谈 iPhone， 我也知道，今年第三季进入 iPhone 旺季，巨鼎它又是苹果供应链，它会很好，它就是一档趋势向上的股票，对不对？它就是一档趋势向上的股票，但它目标价写多少钱？83。哦，这是5月25日的嘛？哦，这不是25，这不是这个礼拜的，这不是这个时候的这个。我写拿错篇，他昨天有一个论坛的，我拿错篇了，对不对？一个海基论坛，5月25日的130有没有到？有啊，到了，有啊，有到嘛？对不对？这是五稿，哦，这有到。投资朋友，当初跟你讲的东西，我们来复习一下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后面有机会再跟你讲这个电动车供应链，这有机会再跟大家讲说 IGBT， 好不好？来复习一下，投资朋友，这是1月18日。我记得那时候股价不到100元，1月18应该不到100吧。哦，差不多100块，对不对？差不多100块，我买完还有不到100过，我买完了掉下来，对不对？99.1块，投资朋友，我们开始买巨鼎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也跟大家讲，对不对？巨鼎跟金鸿，那是1月26日。投资朋友，最近的一次是什么？对，最近的一次我跟你谈什么？巨鼎130以下，对，这是最近一次的买点，买在130以下。最近这一次大成钢最近这次买多少钱？买46块，买46块。投资朋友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买巨鼎？事实上呢，就跟我在几个月前讲的是一样的嘛。电动车供应链里面诉求是什么？高压高电流，副作用是热度提高，那怎么办？可以追得强吗？把它多啦，对不对？把它多啦 ，IGBT 的散热嘛，对不对？不可能用铁锥，不可能底下铁锥热强啊，对不对？要有一些要有散热模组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散热模组 ，IGBT 它的整车成本里面占7%到10%，其实这一波啊，这一段。强茂在涨，跟 IGBT 也有关，只是说关联性没有不见那么大，它是跟 MOSFET 高压的部分有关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全球的 IGBT 主要供应商都不是台湾的，英飞凌、富士电机、安森美、东芝、亿万体、力特跟什么跟瑞萨。那做 IGBT 散热的台湾是建策、巨鼎跟艾姆勒，对不对？那我也跟大家讲，哎，我刚没有谈到巨鼎那个，哇，那张我没有贴出来。巨鼎一个大股东，除了永光之外，就是什么？就是力特嘛，就那个力特，对不对？就那个力特，好不好？就是那个力特，对不对？这个我没有贴出来吗？啊，没有写了。哇，哇，那一张我没有写出来了，算了，那张我没有写出来了，没有贴出来。不过不重要，反正就是车用，对不对？就这些东西嘛，不就这些东西嘛？投资朋友，我也跟大家讲了嘛，其实我也锁定了一档电动巴士的马达还没去买，但是我今天看到尾盘忽然1000多张弄上去，我看我大概买不到了，买不到就算了，对，
我也跟大家讲嘛，台积电涨不停，大家压力很大嘛，对不对？不是台积电啊，大盘涨不停，今天盘中最高是创新高了、欸，哎、欸，创新高了、欸，对，我多希望它有一天可以跌个500点、800点，能够让我一展长才。因为照我的做法，我不会叫大家今天怎么，今天我知道有同业去锁什么，去锁总证啊，你快拜托哎、欸，你去设了好啊，我跟你讲没有错，电池这东西。对，我是不是跟大家讲过，投资朋友，其实鸿海该买的，如果要买电池，要买康普美奇嘛，台湾全球正极材料前几名的公司，结果他不是选择康普美奇嘛，他选择买的是什么？是硕和。我真的搞不懂。如果你要做太阳能车，你买硕和，我告诉你一定是对的。但是我真的听不懂，我搞不懂那就算了，好不好？本人才疏学浅，好不好？你说电动巴士，硕和又电动巴士，我告诉你，人家有台湾唯一一家能够做电动巴士的马达的，股价才20几块啊，不是去买比亚迪的这个等级来家走走哎，跟我买做电动巴士，哎呦，我做电动巴士我搞者，我听你嘞，对不对？我听你在冷笑哎，好不好？反正关我屁事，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最后两天，我们不要讲，不要批评别人了。只有两天，对不对？有看到大成钢经验吧？有什么股票可以低档布局的？赶快把握机会来找我，好不好？能救一个是一个，短天期的体验价，请大家好好把握机会，祝大家操作顺利。